旧帐篷破了很多个洞，要淘汰了，放在垃圾桶旁边。如果有人想要的话，可以过来把它捡走。大家好，我是洪维多，换了一顶新帐篷，又把厚的衣服寄回家，行李减轻了10斤，骑起来轻松了不少。现在是早上的10点钟，太阳刚升起来，天气不冷也不热。我打算趁着白天多骑一点路，这样的话晚上可以早一点露营，因为这个季节有很多棕熊啊。牧区的牧草都泛发了新芽，山坡上低矮的灌木也变成了绿色，满眼都是绿意盎然，生机勃勃。今天这一路呢，都是起起伏伏的上坡下坡，总的上坡路加起来有15公里。不过坡度是比较平缓的，慢慢骑还是可以骑上去的。前面就要进入无人区了，棕熊最喜欢栖息在无人区。这段路太过危险，我要加速前进。马路边看到一个简陋的厕所，就建造在河流上。经常有人问我在外面怎么上厕所，我现在就下去，方便方便。这坡太陡了，怎么下去啊？哦，走这边。我已经走到下面来了。厕所确实是很简陋，是用石头还有土砌成的，不知道是谁把它建造在这里。我进去里头上厕所了。Your beautiful day is true. I saw your face in a crowded place, and I don't know what to do, 'cause I'll never be with you. 前面要经过涉水路段，希望不要把我的新衣服弄脏了。安全的过了这段路，这路况很差呀，这路啊！突然间天气变得很恶劣，狂风呼啸，还下起了雪花，天空中乌云密布，等会可能会下暴风雪。哇，前面应该已经在下暴风雪了。刚才那座山我还看得很清楚啊，刚才前面有一座山，现在已经是灰蒙蒙的，看不到了。这个村子感觉好多户都是没有人的，像这个窗户都是破的，不能继续往前面走了，我得找个地方停下来搭个帐篷，要不然会被困在暴风雪里面。前面好像有个村委会，那有个村委会，过去看看。Oh no， 村委会锁了，没有开门。我看到那里挂锁了，可能今天是5一，村委会的工作人员都回去了。这个屋子感觉也是没有人住的，但是都锁住了，进不去。你看那窗户只有一扇，那窗户是坏了。哎，前面有个空屋子，前面有个房子，过去看一下。这路很不好走啊！哎呦哎呦，哎呀！看到那里有个屋子，好像窗户是烂的。过来看一眼。自行车停在这里，进来看一下，希望这个屋子能住。不会吧？这里以前应该是一口水井，然后现在填了，回填了一口水井。天花板是破的，窗户是没有的，门也是没有的。这地上太窄了，只有这么一点点空隙。
哇，这好危险啊！这还会哐哐哐的响，风一吹就哐哐哐的响。这里不能搭帐篷，那里就是一个公共卫生间。这应该是一个废弃的村委会的广场。至于它为什么会废弃，看这些石头就知道了。应该是那一面山崩塌过，然后这石头掉到这里来了，那些健身设施都坏掉了。哇，这风好大！那山上在下暴风雪，我不能再过去了。要是村委会能住就好了，但是村委会关门了，锁门了。今天是5一。这风好冷啊！这里是一条汹涌的河流，一直流向雪山。我就是从那个雪山过来的，现在那边全黑了，然后这天空也是黑漆漆的一片，那边是灰蒙蒙的一片，应该是在下雪。风是往这个方向吹的，所以只能搭帐篷搭在这儿，在这个位置能够挡一下风。搭在这边或者是这边都会吹到风，只能搭在这里。今晚在这里风会很大，所以地钉一定要打起来。我的运气还是比较好的，刚把帐篷搭好就出太阳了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个地方搭帐篷做个饭吃。今天出发，我在菜市场买了3斤的牦牛肉，应该还是冻住的。今天晚上就把它煮了。我还在路上捡到了几块煤，在路上捡到的煤。今天晚上可以用这个煤来烧柴火炉。这个柴火炉好久没有用了啊！一会儿我再去捡一点柴火，柴火加煤一起烧会更好烧。我的自行车旁边就有一块柴火，应该是干了的，不知道为啥会在这儿。这还有一块，这可能是以前这个屋子里面的建筑构件吧。这个屋子坏了之后呢，这些东西就散落在外面了。应该就是这个井的天花板。天花板上面有木板，我再去找一些小的细枝。哇，这里好多啊！这里柴火好多啊，像这种小的。我的帐篷旁边就有不少的柴火，像这种小细枝，这个拿来点火的话非常的好。牦牛粪就算了，我今天还有煤呢，还可以烧煤。不需要烧牦牛粪，这些都是枯的细枝。那还有呢，都拿回来放这儿。这沟里面还躺着不少的枯枝，等会不够的话我再来捡。哎，只有一根大木头，哇，这根就够了呀！这根，这些散落的。哇，这么干燥的吗？这个很好烧的，这种，把它拿回去。今晚就烧这个木头了，其他都不用捡了，把它拖回去。拖着这个木头回来。这柴火炉很久没用了，里面都生锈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用啊？试一下。今天这个地方风比较大，点火可能会麻烦一点。先放一些小细枝进去。这红色的袋子是我今天在路上捡的煤，都是那种碎块，在路上有好多，我就捡了几块回来。看一下这个煤。像这个，我感觉它风吹日晒之后啊，它都分层了，就是碎碎的。纸巾揉一揉，揉散了，
揉出一些细的绒毛出来，一会儿比较好点火。打火机也很久没用了，风太大。插上充电宝。纸巾给它满上。这里面放了木柴火，还有酒精，还有纸巾，还有煤，这应该能烧起来吧？正常是可以的。今天在菜市场买了3斤的牦牛肉，这个质量是比较好的，1斤27块钱。这一袋子是差不多80块，80多块钱。用我的小高压锅来煮，看一下。哇，这牦牛肉还冻着呢，好诱人啊！这得煮成2锅，一锅放不下，放一块小的。好久没点火了，第1次点火就成功了。哇，这火太旺了，烧的有点旺。先倒水，这水是在当地牧民家里打的自来水。新锅第1天烧柴火炉，一下就黑了，这锅壁一下就黑了。柴火炉效率就是高，很快就把血沫给煮出来了。这血沫全捞掉，剩下的汤就会很清澈。正宗牦牛肉的脂肪是黄色的，跟人一样。把这些血沫子弄掉。这汤就像鸡汤一样的，很清亮。血沫子也不能随便倒在地上啊，得放在这个塑料袋里面。一会儿我要把它扔掉，要不然这种血腥味它会引来野兽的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可以盖上锅盖了。什么都不放，盐也不用放，直接盖上锅盖。这口炉子我加了很多柴火，让它在这里烧吧，要烧个30-40分钟才能吃的。然后这口锅我把它洗一下，顺便洗一下我的手。今天晚上我就不煮米饭了，我用这个小炉子来煎个饼吃。这是在镇上买的红豆饼，这种小饼子里面是包了红豆的，红豆沙，一个是1块钱。我煎几个饼子吃。不知道是不是下面风太大了，我点火一直点不着。我换到这一块大石头上面来，这是一个天然的餐桌。没有反应啊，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这炉子是我新买的呀，新的炉子难道坏了吗？我试一下。它点不着火呀，这是新炉子呀，怎么点不着火呀？哦，着了，可以了。可能是这里海拔比较高，比较冷的原因。好了，现在正常了。
煎几个红豆饼试一下，我快饿坏了。红豆饼煎一下，这还有一袋子呢，这还有一袋子，这里面包的是红豆。煎4个饼子啊，4个饼子就够吃了。这一个饼子是1块钱，这种饼子它比煮米饭方便。这饼的煎的速度真是太快了，一下子这一面这有点焦了，赶紧翻一下。哎呀，这个饼子，哎呀，这个饼子好了，关掉火。这饼子差点烧焦了，尝一下好不好吃？非常的脆，甜甜的，里面包了很多红豆沙。一个饼子才1块钱，45入等于不要钱。非常香。刚天气很恶劣，现在天气已经恢复了正常。坐在草地上，吃着香喷喷的豆沙饼，人生的一大享受啊！只剩下最后一个饼子了，这4个饼子吃下去，基本上就半饱了。后面有一头牦牛，旁边过车的地方就是317国道。吃完了饼子，再过半个小时，这锅牦牛肉也可以吃了。出门在外啊，能够吃到这样的荒野美食，已经算是非常难得的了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30分了，这锅牦牛肉已经煮了40分钟，我觉得要烤了，把它拿出来。因为现在马上要天黑了，我还有一些牦牛肉还没有煮呢。哎，那牦牛肉哪去了？这还有一袋牦牛肉，我决定明天再把它煮了，因为大晚上煮这个肉啊，那个味道太大了，会把山里面的野兽都吸引过来。所以今天晚上就煮这一锅牦牛肉。一会儿等它放凉了，我再拿出来。现在里面还有气呢，放在这儿，放在这儿。这个桌子真是好呀，这个石头桌子。我在路上捡的煤太耐烧了，才放了3块煤，到现在没烧完，火还特别的旺，让这个火烧一会儿吧。在这旁边还挺热乎的。趁着炉子上还有火，烧点开水，洗一下我的小黑手，洗干净一点，因为刚刚接触了那些煤呀。那些柴火呀，洗一洗。还好，不是很烫。拿到这边来洗了。看一下这牦牛肉煮的咋样？哇，这气消了吗？应该消了。哇，太香了！这里面的水都煮干了，剩下一点点油，剩下一点点油脂。哇，香的不要不要的，特别的香。尝一下，我的手刚用肥皂洗过了，尝一块。哇，直接都拿不住啊！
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个牛肉是27一斤的牦牛肉。这是不是牦牛的排骨啊？上面有一块像排骨一样的骨头，放在外面的垃圾袋里。等一下吃完这些肉啊，我要把厨余垃圾拿去丢掉。然后这些肉如果没吃完的话，要把它密封起来，包装起来。我的椅子成这样了。失算了，这下面全是锅灰，拿个纸巾垫一下。糟了糟了，我这个椅子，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这世界上竟然有这么香、这么好吃的肉类。这块是纯肉的啊，还是带点脂肪的那种比较好吃。刚才那一块骨头的就是带有脂肪的，它的那个味道更香一些，像肥牛一样的味道。这块也不错，这块是纯瘦的。我吃这一块有脂肪的。我觉得它有肥肉的部位很好吃，没有肥肉的部位有点柴，可能是火候还不够。毕竟这不是新鲜的啊，这是冷冻的。刚才吃了2大块牦牛肉，我就已经吃得很饱了。剩下的我就放在这个袋子里，把它放凉。这个锅今天第1天用柴火炉，就已经烧得不成样子了，下面全是黑的，只能明天再洗了。因为明天我还要继续煮一锅呢，这里面的油一会儿我拿到远远的地方去倒掉。已经是8点半了，但是还没有天黑。刚才我去村子里把厨余垃圾丢了，现在就准备钻到帐篷里面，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儿剪视频。晚安啦，家人们。